今天过来看第一个景点是一个瀑布，然后现在下车超级超级冷，我们买毛裤冷到发抖流眼泪了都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瀑布是什么样的一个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瀑布。我们现在要从这里走进去看这个瀑布，然后这地上全结冰了，根本走不了，别拉我，根本走不了。我不知道这些人是怎么走的，我们努力一下。我们走过来了，走过来了。非常艰难，然后现在这个喷泉的水都喷到我们脸上。Vous pouvez prendre une photo, vous rentrez là. Il y a pas beaucoup d'eau avec vos chaussures. Là, juste là, regardez là. C'est bon là. Parce qu'il y a quand même, il faudrait que ça monte beaucoup pour que ça fasse au-dessus.刚从瀑布出来，头发又结冰了。花姐，你头发结冰了吗？我头发没洗。那你的这个爱斯基摩人结冰了，定型了。花姐，你的家到了。哪里？兄弟。回家喽。这边那个离开了。这边是 Huge Frabu， 你可以拍下那个，你刚刚看的那个。Huge Frabu， Huge Frabu， 喂？干嘛呢？拿着石头砸地吧。因为结冰了，我们也拿一个来丢。幼鸡。인간들 이거 뭐 소금이라도 뿌려놓지 이거 이렇게 가지고 사람들 감사하냐 瀑布都有陷阱。惊心动魄。我膝盖碎了，我的膝盖碎了，我的膝盖碎了。我刚刚我没碎了，但我是滑下去了。这个 vlog 太精彩了，我还在录，还有点钱币啊，有人丢钱许愿，我也许一个愿，就是。给我待会下这个桥的时候不能甩，膝盖痛死。
彩虹来啦！太远，我要走到前面去。彩虹不会在我走到前面就消失吧？不至于吧？我们刚刚还在说不要走过来看这个瀑布，但是原来有彩虹，还是蛮好的。刚前几个瀑布我们也是说不要看了，但是一走过去还是蛮好的，每一分钟都在真香。但是我刚摔了三跤，现在已经全身淤青，好痛啊！现在来到了今天的第四个瀑布，终于有一个 proper 的瀑布可以看一下，很大，很漂亮，而且今天太阳很好。这边就没有结冰了，走的不会那么难受。刚才那边结冰，摔死我了。错了，我是刚刚说这里不滑，其实这里超级滑。然后我现在走到这个石头的石滩上，寸步难行，走也走不出去了。然后猫妖精走得巨快，现在不知道怎么办，摔死了又要。刚导游说带我们来一个他自己最爱的一个地方，然后100%确定会很美，让大家看一下有多美。看没有？飞机。这 location 都不知道什么。